国王为了挑选最美的女人，特意打造了一个身材模具，只有全方位通过模具才是身材最好的女人。为此，公主们赶紧卸下多余的衣服走上前去。没想到3位公主的身材都很完美，该胖的地方胖，瘦的地方瘦，可成为皇后的名额只有一个，国王只能上大招。他让士兵拿出3个酒杯，然后上3名囚犯喝下。没想到其中1名囚犯喝下后立马倒地不起，原来3杯酒中有1杯是毒药，但好在拥有保护的人会自动免疫。只见他们先把公主们的眼睛蒙上，紧接着士兵就将3杯酒水调转方向，任何人都不知道有毒的到底是哪一杯。黑人公主见此决定放弃比赛，国王没有责怪她，毕竟这是人之常情。剩下的2位公主不想轻易放弃，颤抖着端起酒杯，可她还是不敢喝，趴在桌子上痛哭起来。谁知一旁的公主却端起酒杯一饮而下，紧接着是第2杯，直到她将3杯喝完也毛事没有。原来这位公主知道国王爱民如子，断然不会真的用毒药。最终最后1位公主成为皇后，和国王过上了幸福美满的生活。